电视剧《女兵日记》女力报道，全体演员现身在公园的捐血车，挽起袖子热血做公益。捐血人员好，手可以放松，血液跟着管子流动。不过这捐血车里阵容强大，《女兵日记》全体演员热血挽起袖子做公益。艺人梁书涵还是有一点点紧张，一点点而已。我捐过啦，可是一想到打针还是会不敢看艺人罗平。其实我之前念书的时候，有时候会有捐血车来学校，偷偷跟你说，捐血可以有一堂课不用去。捐完血后还得继续拍戏，17连官兵果真神勇。但有些人不能捐，理由也是稀奇古怪。艺人马利欧就是眉毛出问题，因为我有纹绣眉艺人杨晴，因为有打破伤风艺人杨雅竹。大家都知道我之前有昏倒的经验，所以我的血红素明显不足，所以回去要补充铁质，然后要睡饱。艺人林建宇，对不起，我前2个礼拜打了破伤风，我怕这个血捐出去，大家演员们平常忙碌拍戏，抽空全体一起推广捐血做公益，也顺便好好了解自己的身体状况。